阿龙跟你宣战，他问你接不接啊？这样可不可以？爷爷住，其他我都给你，这样好不好？阿龙应该不会封锁你吧 ？I don't know, man。希望他不要太害怕我这样。哈哈哈。艺人孙鹏、迪英独生子孙安佐先前参加真人秀《全院之星》担任评审，后与另一评审台中烧打机韩森爆发肢体冲突，两人决定擂台相见，来一场全院明星拳赛。接着孙安佐经纪人中毒教条，表示因为有长辈有意见，因此拳赛恐难举办。最新消息出炉，孙安佐的拳赛仍会进行，只是对打的不是台中烧打机，而是 AV 男优阿龙。阿龙日前就在社群上向孙安佐喊话，问他到底要不要打，还呛声孙安佐就是跟统神张家航一样，别人在讲话一脸嘻嘻哈哈的样子，更人身攻击说孙安佐牙龈高，嘲笑他是牙龈怪。阿龙跟你宣战，他问你接不接啊？这样可不可以？爷爷住，其他我都给你，这样好不好？啊，已经两个粉丝他们的弟跟我打封锁，对，又封锁我，地点都跟他们讲，还是一样，就大家别这样搞啊，搞得我也很辛苦了，我操！阿龙应该不会封锁你吧 ？I don't know, man。希望他不要太害怕我这样。哈哈哈。你有最近关心韩森吗？他感觉好像怪怪的。我也很想跟他打，但是他现在跟全院的合约还没处理好，但我也不要抖啊。他应该要先跟全院主办打完，哎，对，再跟长辈们打完。兄弟，你要打，你也要帮我们弄个舞台吧。他现在舞台直接跟你杠起来打，直接没。我的实在没干，完蛋了。